魏彤彤恋情疑云将再次一次公开。一开始也没有想说要把他认定为女朋友这个对象，因为感觉明星跟我们之间其实有点距离。其实是他吸引我注意，哎，因为我们是在节目上认识的。真的就好喜欢你的爷爷。就突然停下来，说走，我们进去，然后就印了我们两个手印。今晚11点，18岁不睡。